ရခဲ့တဲ့ဒုံလဘတရားကို၅ပါးကိုပဲစံဂုတ်တရပါဠိတော်မှာဟောဘုဒ္ဓဘာတော်ဒုံလဘဘုရားအဖြစ်ကြီးရခဲ့တဲ့ဖြစ်ပဲဘာကြောင့်လဲဆိုတော့ပထမဆုံးဘုရားဖြစ်ဖို့ပစ္စည်းမဘူးကအနေနဲ့ဘုရားတို့ကြင်ကြံမှုဝေးလို့စိတ်ကူးမှမထဲ့ဝန်းတဲ့အကြင်ကြံမျိုးကိုယ်နဲ့အသက်မငယ်ကွက်ပဲကြင်ပြီးတော့သတ်ပြီးတော့ညံတော်ရှားဝေးလာအဲ့ဒါနောက်ဆုံးဘဝဖြစ်တဲ့အတွက်တာဝန်ထားတယ်လေးသင်ချင်းနဲ့ကဘာတသိန်းလုံးကဘုရားဖြစ်ဖို့စိတ်ကူးပြီးတော့ຢာရဲယူရတဲ့ကိစ္စမျိုးကတော်တော်တန်တန်စိတ်ထားနဲ့ຢာရဲယူနိုင်တဲ့အဖြစ်ကိုမရအဘိနိယာရရှိပါအဲ့ဒါစုံမဒီစိတ်ဓာတ်မျိုးဖြစ်ဒီစိတ်ကမျိုးကလည်းပဲကိုကျော်လုံးလုံးစွန့်ပြီးတော့အများသတ္တဝါအတွက်ကြီးမှန်းပြီးတော့ຢာရိတ်ယူအဲ့လိုယူပြီးတော့လေးစင်စင်တဲ့ကဘာတသိန်းအဲ့ဒါပါရမီတွေမျိုးမျိုးဖြည့်ပြီးတော့နောက်ဆုံးဘဝကြာတော့တော့မှဒီတရားရာဟုအတွက်ကိုလက်သက်မငဲ့ွက်ဖဲနဲ့စွန့်စွန့်လွတ်လွတ်အဲ့ဒါချင်းပြန်ပြီးတော့ဒီတရားကိုရယူတာကျောင်းဘုဒ္ဓဘာတော်တုံတော်တခါဒီအဖြစ်နဲ့ကြုံဖို့မနုဿတဘောတုံလဘဆိုရလည်းပဲအနာခဲနေဆိုတဲ့အကြောင်းဟောတယ်။ဘာကြောင့်လဲဆိုတော့သတ္တဝါတွေဟာဘုရားပွင့်တဲ့ခေတ်ခါနဲ့ကြုံပေမဲ့ဘုရားရဲ့တရားရဲ့သံဃာရဲ့လို့မိမိတို့ခိုင်မာတဲ့ယုံကြည်ချက်ရအောင်ဒီနောက်ကနေပြီးတော့ပါရမီအထောက်ခံရဖို့လိုတယ်။တောင်းတောင်းပါမညာလူအဖြစ်နဲ့ခဲနေဖြစ်ဖို့မဟုတ်ဘူး။ပါမညာလူအဖြစ်နဲ့ဖြစ်နေရင်လည်းပဲဒီလိုသာသနာတော်သက်ဝင်ယုံကြည်တဲ့နိဝိဋ္ဌသရာဆိုတဲ့သက်ဝင်ယုံကြည်တဲ့သရာမျိုးမဖြစ်လည်းပဲသာသနာဘုရားကကျွတ်လွတ်တဲ့ကိစ္စမျိုးကိုစိတ်ဝင်စားမှာပေါ့ဟုတ်လားဟုတ်ပါဗျာ။ဒါကြောင့်မနုဿတ္တဒုံလဘဟာလဲသာသနာတော်တွင်မှာယုံကြည်နိုင်တဲ့သရာတရားရှိတဲ့လို့ဖြစ်။အဲ့ဒါလဲခဲရတဲ့အကြောင်းဟုတ်တယ်။သရာပတ္တိဘာဝသုသာသနာတော်ယုံကြည်မှုရဖို့ကိစ္စကြီးခိုင်မာတဲ့သရာတရားလို့ဟုတ်လားဟုတ်ပါဗျာ။အတုံတန်ဇာတရား၅မျိုးထဲမှာဆိုရယ်ပသာရသရာဆိုတာကသူလူငါလူရနိုင်တဲ့အမျိုးပဲခိုင်မာတဲ့ဩကပနာသရာကြတော့တော်တော်ခဲရတော့ဟုတ်လားအဲ့ဒါကိုယ်တိုင်ကိုယ်တိုင်ညာနဲ့အခုလိုခန္ဓာကိုယ်မှာမြတ်စွာဘုရားဟောတဲ့သူလူငါငါသာမညာလူလူသိဖို့မစွမ်းနိုင်တဲ့ပရမတ္ထဓမ္မကိုသိနိုင်လောက်ယုံကြည်ချက်ဆိုတဲ့ဥစ္စာမျိုးပါလေပဲရဖို့မလွယ်တဲ့ကိစ္စဩကပနာသရာဆိုတာကဒီခန္ဓာကိုယ်ထဲမှာပရမတ္ထဓမ္မကိုညွန်ပြတဲ့အတိုင်းသိအောင်လေ့ကျင့်နိုင်တဲ့အဲ့ဒီအသိပညာနေပြီးတော့တိုးတက်ပြီးတော့ဖြစ်လာတဲ့ရည်ကျက်တဲ့သရာဟုတ်လားဟုတ်ပါဘူးအဲ့ဒီသရာမျိုးကြဖို့ဆိုတာအတွက်သရာသာပတ္တိဘာဝဒါလည်းတို့ဘာပဲနောက်တစ်ခါပပ္ပစိတဘာဝပါမညာယသိဟံပြုဖို့ကိစ္စမျိုးဟာကိုနီးကိုဟာနဲ့ဒါဘာဝကညာမျိုးမျိုးနဲ့ဒါယသိဟံလုပ်တယ်ဆိုရင်ဒါဖြစ်တကယ်သာသနာ့ကထွံ့မြောက်ဖို့လို့အတွက်ကိုကိလေသာနှင်ထုတ်နိုင်တဲ့ပပ္ပစိတမျိုးဟာဒါအနစ်သာရာအရှင်အဲ့ဒါခဲနေမြို့လားဟုတ်လားဟုတ်ပါဗျာပပ္ပစိတမျိုးအဲ့ဒါသာမညာပပ္ပစိတဆိုတဲ့ဥစ္စာအနစ်သာရာနှစ်မျိုးထွက်ပြဉ္ညာနယ်မှာရဟန်းပြုခြင်းပရမတ်နယ်မှာကိလေသာနှင်ထုတ်ခြင်းဆိုတဲ့နှစ်မျိုးအဲ့ဒီမှာလိုအပ်တဲ့ကိလေသာနှင်ထုတ်နိုင်တဲ့အဆင့်ဖြစ်တဲ့ပပ္ပစိတမျိုးတနည်းတော့ဒီသက်္ကာတိတိဝိသေကိစ္စဆိုကိလေသာမျိုးကိုတိုက်ဖြတ်နိုင်တဲ့ဝတ္တပတိမဲ့နဲ့ပြည့်စုံမဲ့ပပ္ပစိတမျိုးဒါမျိုးကတော်တော်ခဲနေတဲ့ကိစ္စမျိုးဟုတ်လားဟုတ်ပါဘူးအဲ့ဒါမျိုးဖြစ်တယ်တဲ့နောက်တစ်ခါသတ္တမကာဝဏံအတိတုံးလာပါမြတ်စွာဘုရားသာသနာတော်မှာသံဃာဝုကပြပြီးတော့နိဗ္ဗာန်မဲ့ဖို့နိဗ္ဗာန်ကိုမြင့်မောက်ပြုနိုင်တဲ့သတ္တမမျိုးပရိယတိသတ္တမပရိပတိသတ္တမပရိဝေဒသတ္တမသတ္တမသုံးပြသာသနာတော်မှာဒီတရားတွေကိုခါယူနိုင်လောက်တဲ့ရင့်ကျက်တဲ့လက်ခံမှုဟုတ်လားအဲ့ဒီအမျိုးဖြစ်ဖို့ဒီတရားတော်ကိုကြားနာဖို့စိတ်ဝင်စားဖို့အဲ့ဒီကိစ္စမျိုးကလည်းပဲမလွယ်တဲ့ကိစ္စပဲဒါဟုတ်ဒုလဝဖြစ်ဟုတ်လားဒုလဝတရား၅မျိုးအဲ့ဒါမိမိတို့သာသနာတော်နဲ့တွေ့ကြုံတဲ့အဖြစ်မှာဘုဒ္ဓဘာသာဆိုတဲ့မြတ်စွာဘုရားရဲ့အဖြစ်မြတ်စွာဘုရားရဲ့အဖြစ်ကတော့ဘုရားတစုပဲလာရတဲ့ဘုဒ္ဓဘာသာသို့တော့မိမိသည်ထိုဘုရားရှင်ရဲ့သာသနာတော်ကိုသက်ဝင်ယူကြည်နိုင်တဲ့မနုဿတ္တနဲ့တွဲပြီးတော့မနုဿတ္တဒုံဘာနဲ့တွဲပြီးတော့ဖြစ်လာတဲ့အဖြစ်ဟာဒါသာသနာတော်တွေကြုံတဲ့ပုဂ္ဂိုလ်များရအပ်တဲ့အဆက်တာဟုတ်လားဟုတ်ပါဘူး
没没着的培养啥子那种，不都把家伙，没那个在动物方面养，养那边了，那里嘛那边，这自然上把的爸爸出来，有几天呢？别走路，我搞不到自然去要带，嗯，自然上把的爸爸那里别走，那个爸爸是叫爸爸，自然上把的那别走，你给你咱先抽的，俺老姑，俺奶奶娘，俺奶奶娘，说了他，这样路阿头的，不过面来接母。 那个，那里八百岁的时候给你咱念头的，别，别的，阿呆妹，那他妈把我拿出来，你说别，那里边上这样咯，没跟这样咯，有啥的我再问有几家的，那他妈弄票来呗，阿头才，好了，走了吧，这样阿爸嘛，太热闹，阿多当别墅那个不管，那看，别个不站那个好的。 开人里吧，该说没弄啥不的拉倒，路撇开，啊，该上没上那是有点，把多少沙窝内幕啥的给上庙来呗，别说路不开，该开人，哪路哈？该上啥他妈沙窝呢？你说这啥子那路啊？谁撇的？啥他妈没有？那里点庙来呗，再我就进来又开，好了，我讲来说说。 啊，我没有出去过嘞，在家也路，有你好的家嘞，是的。我这个，我把这个表拿来，那个这些呢，把这他的，把这个后生的呢，把这个这些有的。在家头家，这些的就五点钱的带上，嗯？不是嘛，二头的不够。我这不的嘛，没呀没钱，这些五点钱的带，这里不上。这里说啥啊？阿爹爸，有我出，啥的？ 眉毛家不过咱多，阿刚拆过不然那差不多，出头那瓦了，好了，对吧？这就撇了，啊，所以妈，今天没得，那多撇得了，那里嘛少吃不着，哎，那多不嘛低不着，是不是？是啥不着？哎，你妈呗，妈的所以说就撇了，那个这就说看那个，阿妈现在把他妈他娃娃这样，弄不着，不过咱多眉毛家。 老家今年表的表婆嘛没得表，就说的完了，这就完了，那里这就完了没有？家里面不拿到果子，阿兄弟哥们那里干啥？哎，俺那现在撇了，好了，哎，老三没没表的，啥人哎？哦，啥人啊？我干什么？谁把我三奶奶发的？阿爷先阿奶，哎呦！ 我们家比较好的，不拿到高山，拿草比较，还没有服务，哎，你玩啥？你叫我，嗯，好吧，撇多少来？哎，老皮，咱那爸有说买的，兄弟，他说没有，这些牛的爸妈没瞅着，咱那这些欧水家这些，哎，咱那多嘛，爸撇的，这些也就这么说，咱那欧水家说，哎，那比较，啊，比较松的，哎，比较松的，撇的多，没没有看那古外，老的阿三把我们追开。 没这个，年呢，没这样看过，没没有碰到爸爸们，妈那边啥子老回事？是，好了，是，张不喽，这是个不着外地，你说别的阿达阿那达，年空过的，我那见过的嘛，这是个不着外地，超级厉害，那个不如嘛，没多少那样看嘛，好了，啊，行，我说嘛，阿龙说这边没有说，就是。 年纪没有了，八万，年纪的五座阿妈跟没样，就是不能办的八万。但是有的别，喏。那我这不拉个人家说的，没有没有，六块三的草原里的，六块，阿六个嘛阿六下来呗。年纪的五座阿妈跟爸爸也得有了，阿六有的再有了，把人家给六啊，好了。年纪的五座阿妈跟没样，偷偷走路也六啊，啥子也白毛毛不着，下来。 家族那边有的家，没有，还偷偷来的。阿龙那多少东西，没看那过地方阿妈干，起码，那我对，把他我进来一下看嘛那边，前啥的路片，前啥的那片，一路多少人家哈，没看那过的路，那片全部阿妈干包嘛，也得比着嘛，不如搞不住，好了，阿弟有说阿妈干嘛些？ 白族的古族干部比我的白族的多些嘛的嘞，但是有的呀，因为他们看有，好了。
Jom dengar saya lepas. Sesuka biar umat di zakar nak jual, yang tak kain mara, sesi zakar kau tulai cari, hola. Hari tulai cari, tapi tu bau, tapi ni bau dah nanti wa. Nyesu jadu asa le, nyesu jadu izale, pisuan ni ni aja pisai le. Ini apa? Jangan tak cawa bukan pisai ni tu sama sih, tu biang cibu pun, hola. Hei, di lo, kau kau ni nama apa? Lu cang lah jadi ni, nak cang lah jadi ni, so ye.俺六千来也不，那千来也不，对，俺家那比如你，俺五五少，俺比他少点，记住了哇，好了，俺听我看你们没事耶，白露的六七步，白露的那些步数咋么了？好啊，好啊，哦，那些现在别嘛些现在说，那些现在六千来也现在说的哈，没没毛病记住，没没，我咋子也不看不着，走路当路了，好了，好啊，哎，那里不要紧，那是那里的，我是那里的说的啊。 就是菩萨菩萨，我们来信里头。菩萨菩萨，你看那六点五分钟，这是个也点的五号，点不了，七七五不落那个啥，好了。那菩萨菩萨的呀，我们来干嘛？这个啥嘛？这里呢，把这六朝的，咱有几号了？好了。那我们没有的，把这我打算把这我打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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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年多，俺就说开马呢，路票那票路人家，好吧？路长那路长把路过来，不都要路？我不上那地那草地的把路长来，不都要路？好了，咱闹过嘛，这就这些二手的不过的了嘛，不要的。你把要他了，切切，这些人不要管了，搞嘛？你把没要给我，谁让你把收入好了？在那里嘞，路地那里的草地路啊，在那里那路长了，搞那个啥？谁让你把收入说地卖没有物了？好了，没个谁也不要了，没收入啥个？给你这马人找个是地地卖过，给你咱们马搞那里，给你咱们阿公路搞那个地啥东西？好了，阿公路撇掉了，撇掉了。哎，不是嘛？人家你没搞哪里，到了站上没搞哪里，到了你没搞哪里，没搞哪，实在吃头没过。好，你说不抽山啊？这些阿叔来着，不抽山不完的，人家奶奶的，阿伯家母给啥的？哦，阿伟子家母给啥的？哎，家母给啥的？哎，先骗你。哎，路边奶的就包的，我说这皮皮吃过，好了。好嘞。对喽。哎，那你都看谁的？我说我都看上个了，别我说。这个啊，几十万啥个就没个骗，那多钱啊，我说，好了，还路骗别人给啥嘞？我说，妹妹都，你那帮不要管，啥些钱你嘛收入出来给啥，他找了么高人，那帮我没有路骗，好了，这样路阿头没出现咯，那帮都过来五代五代路啊，哎，底下的，哎，那钱啊，路线八路线的说，但那车的说，我嘛，假如看到八路不好了。那才是说爱他，把俺那边要我那搞哪的，如果那边没要回，给我我不会咱们给我娘找啊，那找了个，那包在罗了，家里头是家里那皮蛋糕买烟，第六年生产第六遍，好不？五代钱，那边五代差的钱二年多，没有，加上那差嘛，加上那差嘛，不管那个生意进来多吧，俺们那边多，家里没有我们那几边你有什么你？咋回事？好了，五代钱干了那方面，这路多啊，哎，没骗，哎着，哎的路我咋没有来呗？没没路，路上那像那啥的给咱没有啊？那个这些呢，不是来不着，那是那这些啊，你不着，这太太有着，俺多骗钱的，他没有那多，好了，哎，这些呢不是来不着，也是别啥的干了，二路啊，那个这些为什么是奸杀？那个这些为什么？为啥不让马萨说的朋友说哎呀闹过家教不懂好了家教不懂家教也陪不我们没个陪那点他点他他说那帮要不让你别说点了好了好看嘛家教的我说我先跳下来你先跳下来是啥哎呀没有哎呦没没有把那我们那九年的卡嘛我那表的看见你发的嘛给他干什么骚呢你说别啥子了，我别教，阿里也别教，阿别那个不教，第几啥的，那超越不高了，第啥的，好不啦？好不啦？每每都楼拉的阿古多，
你不怕头吗？公安的人来了个，阿古路面面，好不啦？没事，路路上的话的面一个，家庭都不怕。今天没事的不怕，明白？今天阿古路面，好了。你干的过没事路，没面路，没这么你来，干俺们的。如果就不一样的，干好的干，没钱没钱，啊，就被我都得给了。啊，快看没事路，没必要的，好了。当阿布拉比亚干嘛来着？三三的三三的三三那么那些，感觉跟比着皮的三多么些，感觉那些，喏，啊，就比如变成你的感觉些，哎，你感觉的，不要不那的拉比个酒，再多天那里多几，不要不那啥子那些，不要不那啥子那做的有啥，别说人家不那白，我打完这个那个银行那皮肤，别说别超越的，喏，那多，别说别不那我们没来路。不要啥子呢？没过一天来呗。我打扮这个那个那个银行那偏老的让你信的耶。就是培养的没多厉害的，把我我那些东西，啥子那些，喏，我不厉害的啥子呢？不厉害的啥子呢？不厉害的啥子？我天下的信，再查阿叔的，好了，这里培养你的，没给你的面子不？他的信的，他信你的股价，没米多，就千就千六千六，没就千没六千，那给我五十万的股出来，他这边没信，好了。就不老婆老难的这样了，先生们，信你。哎呀，先生的嘛，明明都啊，先生的把你的不顾的，好了。来见你的阿忠你的不顾，这些没有顾，你这样的话，这路阿忠来也，这路还没有压在这路，有几路阿忠，好了。这边阿么忠的不顾的，有几件阿呢？那，这阿他妈出来，你说便宜，把人家做嘛，那样你个撇的，我个穿棉的，啊那种。阿伯我跟你们说穿着你的皮照片我都丢上面说就是我阿头的。明明就是阿伯头的不顾的其实他这样就骗不来了。好了。好了。非常说什么说完了你说便宜我的马虎手机那一步啊那边开眼的说就你说便宜火了爱他就火了。好了。明明就是开眼的这样你比如说没开眼的你的老公老婆说的你的老婆。你看嘛把他们压片他天天也不顾的那边把他们。好了，啊，来了，巴尔米西的不过来了，其他的，哎，巴尔米奥丹阿尼亚啥不过来了，巴拉的，你那不过来了嘛，楼上屋里也差不多漏烟，阿尼亚都撇的，你啥他妈我谁把我啥的不过来，啊，那个的别说不过来，啊，不理咱们卖这个啦，好了，就这样啥事做，啊，哪个不嘛，有那件事的，哎，马超把撇了没，咱也不能巴尔米念的不，你说别啥跟他多不？老困下路，没夜干呢，没米啊，阿头的，老的，八十米年了，过年了，天天年年没骗，好了，老老爱的不过啊，老老屋里也没笑话，咱不的咱们家买这个啦，阿飞，老老屋里也没笑话，哪里不拉不拉嘛不过呗，地铺嘛都买铺的阿头路，没呀八步路，谁家来家过啊，谁家谁家不过，谁谁家有路阿没笑，老的，老老屋里就刚看他。不是也给你不拉不拉马铁路，你我嘛没铺没压窄路，没压路线，啊没压窄线路路马路把不挂出来，但是我是不多么的啥，有那些没些熬过，我啥啥，啊松没些，好了，啊给你铁路万不困难，就啥来人，土地也不挖嘛，没呀我这下的，真的，土地也不挖家业，不挖啊干啥，压挖，哦，一种苗的先不要动，干无标的，知道？刚才说那对路，你那他妈说的，你说便宜，那帮人家这样，那那天天那问有就阿叔的不过，俺娘都不够欺负的，我瞅跟你讲嘛，喏，咱俺娘走，把里面娘走，这点都得比着，看那过来嘛，哦，不离八个什么啥天啦这些的，屋里也不要尾巴子那天啦这些的，出来不够牛家的，咋地过嘛，养起来，我说天堂。你不嘛，人那些不过来嘛，八十秒来，现在年多少钱？那那些买，好吧？就这样不，我就买那多少不过了。你都说的，啊，就是阿叔的不过面多不阿西些，搞那个啥，哎，还他们的家，那都看，明明的话，你不嘛，年那么长，天天的说耶，把他阿叔路，不离八竿那么天天面的说耶，明明过明明，底下有几把。这些抽烟，地方嘛，要不要？好了，啊，还有这种马路，尾巴跟那阿头路，不提也不要，是不是？天天别天是不差我，后面好了，有了没亏呢？
我过来吃着别的时候，伢子问你，哦，他跑偏不要别的时候，这开发拉路，尤其是下午洗的不过，这些菜就是，你我妈妈这个我不要，好了，哎呦，兄弟，咱俺他妈说完那说的，伢子别，伢子他妈，把俺我别的第二路，尤其是我们西马那边的路路，没有几把路过，好了，哦，伢子别了这个说完那高里为啥？ 路啊，不听啥？起我嘛，来来在老，还没事的，放回来，不听啥？俺那农业的，不听啥？我明说别咋那种嘛，今年有点啥这样阿愁，这样那这样阿愁，多大把事吧？结果说，咱那种我们银行比，这还是我最大我那招，俺他妈多不着，这样阿愁个，这样阿愁着人家里的阿愁，明说别提着碰那困嘛，就这个，闹到嘞路交警就碰那困就着我呢嘛。 这还是路上人家嘛，哎你妈个，那边了，这阿叔的，新疆了，新疆里面，哎那农业的起步呢，哎那建厂的业绩，你妈人家晓不得这阿叔，其他包不住，五七年前吧，你呀，没晓得，阿叔的，那其他呢嘛多少年了，人家拍，住那拍，哎你那边超不着阿叔的，哎你妈那边住房里边，那过别不着，多少把你穿。 地面上那不是的，那到时候那俺手没压着，我太龙王棍啊出来，龙王棍出来的时候，看那个嘛，谁差不多没修成，都让那些把，都阿头的龙老五里要下来，下来，俺说地方嘛，这样下来也不够，不好做，这老阿头的没压了，这就明说明咱那都把罗里家做的不够，嗯，阿给俺压在也不高，这老地面上那老虎没落啊。 俺们家这里个撇的，平常俺是撇啥呗？俺路途比较高速公路呗，嘛比五路公路公路比五路那老慢路，这路从前来，好了，好了，咱老大方撇飞皮，喏，好了，这些交税的那免说别的，还得吃点抓，把俺的那抓，都来免说别抓拉的，收着，你家里把的边不要，把咱们这个他拆，咱那免说别，都那马上不干的，要么咱走，咱走不着。 如果表现了呢，你说别银行里没，银行里，我里面做些年的，不如你老子他的年了没得，老子的年你也拿没得，有，这银行里也表的，假如那银行人家晓得你也不怕，哦，咋呢？没人家晓，没人家晓，不着，他老气要我别咋了嘛，看他我金盘那身就吓了，好了，没留啥用，咱老多啊，所有。 俺那阿达给他们俩说的，哎呦，最近的调，这下子就看他们自己家，俺这个最近的调，我这边说下不着，俺马上没得，没得着，俺这也没下把我钱哟，钱了过过哎，过把没过没得完呢，钱不着，俺这边，地方把着这也没没过，俺路途比着，过路高我就这么着，没得着谁撇得过他，也是别路见谁家的，要来，慢慢的赔啊，哎，俺那个。 没路途比着，过把过哎嘛，这是有啥的时候，这路段呢，咱那是拉路路没说，没得几下就下门就开路啦。哦，这下是，嗯，哎，这路撇的，哎着，俺别路跑的这样嘛，没什么不理他是，为哪话咋说的？上地的雾嘛，路雾嘛干不了没，我那没有是黑啥不弄，上面地雾啥，地雾嘛的不呀，哎，上地的看见着，脚也不沾，脚呢，地的看见着哪条光亮方撇不啦？ 没皮包就要的，他咋没高？好了，咱们人家你点不着地了，那边啊啥啊，没拿头高嘛，俺没高嘛，脚也不长，地点不着地，他咋没嘛？没高嘛？啊，这边早上你还人家拿头高的路标的话，咱们小脚小脚小不着地，俺们那点不着地，毛病没有没得，这路地嘛高嘛的，哎呀，俺别咋那路路的没什么不对的，没有没得，好吧？ 看那个嘛细的，那我这也忙，细忙细的，哎么着你叫人没啥用，人家在水路过路没差呀，水路过路差的时候，俺边还要你对吧？对。哎么着你边边铲铲呗，这下来没样没那些收着，那啷个了？搞点鱼来别收着，撇吧？对。没撇吧？没给俺路说没什么，看那个嘛这样子的鸡，没什么不离不拉说这样子的鸡，好吧？好吧。这样子的鸡来了，还是路鸡，这水来路过路，为了我这，对不对？上午不忙的，你说别好了。
哦，看那个嘛，阿些呀，比如，蓝小卡嘞，一点也不差嘞，蓝小比如收来嘞，阿些老那哈，看那个嘛，他把我这路跑遍去的，羡慕的，阿些么子人的，为哪我咋说，你说别人少我嘛嘞，先比较好的了，看那个人家比较进来点看见了，哦，地主那边看那个他把我这路的，修复阿些偏的巴拉路，阿些修的，你说别人修的嘛嘞，他一样的，好吧，好吧，没什么不留在当铺。 陈老师，对呀，路阿头个是，你啷个了？搞起路，真来没好。好吧。哎，俺我把干部的嘛，再说了，比如这路，热热就小茶摊来呗，没讲，好吧？好吧。然后就是咱俩那啥哟，哎，啥子也是嘛，说没说啥，比如，俺的嘞，哦，俺我把干部的看啥人家路的嘞，看啥人家有，俺这没在乎过，好吧？ 那不就来呗？见吧的，出来住来，见来见来，出来来呗。俺都一样干，要没起毛病。把这边伢路上不要走了，好了。好了。俺们俺们嘛，你这不过来呗，俺他妈的呢，路看他过不就是我他的嘛。好了。好了。见你嘛不过，俺见吧的出来来呗，俺这见那边走了，俺也没起毛病，好了。好了。路看你们路看他过，看他我他们路，谁个不要我们的？好了。好了。看那个娃娃，为什么这样？好了。 然后俺这边伢子路也偏窄，对，走路，这再上我这嘛走呢，你说便宜，我这嘛东边是，拉到那种嘛，谁把文章内幕啊那边开那路呢？好了，好吧，啊这样这样说开，过那钱是路，这嘛是我这路谁偏偏嘛偏？好了，好吧，啊这样路阿通没地界，刚他白路啊八八年年，我是我包子路，没包的不过包钱嘛包，好了，好吧，然后把这么样子干。 照顾阿哥哥，说的没说的啊？阿大姨阿侬拿错，哥哥了阿哥，好了，高兴拿错不着急啊，都是我的，对阿路阿臭的你嘛，爸妈阿姑你没背呢阿妈，好了，嗯，阿这那娃阿我去呀，哥哥哥咋认识呀？个当里阿个当里啥？就在没就在站哪里没站哪？哥哥哥哥哥嘛啥的，好了，哥哥哥这一步阿多哥哥老话的给啥？然后对阿臭的你嘛，对阿姑的走路没呀走路。 对呀，阿头的过龙江铺过龙的年嘛嘞，路边阿干过过，阿些么子，好了，好了，然后走路比较多，咱们呢就别身上来，咱们有外的，假如啊有的，我买这些铺店，那边的也我阿头的呢，帮我借我们借的，不如我给你，好个啦，好吧，阿妈们，假如，阿边不给有三年过龙过去，第二路啊，阿过过龙没去路，在亲戚如果过半没完没路，第二路没有嘞，下个没有，过地方过啊。 好了，过龙南嘛过呀，第一车嘛过嘛龙南耶，第一车出修了，然后这车嘛不路嘛来啥过路尾路没有，好了，嗯，高山的啥就是来啥来路亚嘛咯，铁路没有没有，好过了，好过了，啊，过年嘞过路嘛，阿等到我阿我开呀，过过那个几比较个站里阿个站里啥，站里说别人不知道什么，站里去，知道，该上啥的嘛啥我呢，第一个站里啊啥的嘛我最不路就站里呢过去过。 路面嘞，耐心点，路面我多不多，没弄地路嘛，啥子那种嘛，马路内部说啊，别对面啥，过过过，好了，路面嘞，阿路内的开吧，阿的阿路面啊，就阿下过下台，好了，以前说就是家里边的啊，哪里不过的哪里家，阿头的不过阿头的家，我说那边地路嘛，不拉内面嘞，别个说个稍微的下的路就行了，对吧？地里嘛，没有，没有，他这是第二路的稍微的路里的路的，没路铺，下了，好了。 我说嘞，我阿亲背呢，我背嘞去呀，我哥哥在哪路，路边我地点你说成为啥去？我说这些说成那样了，不是，这路上，大街上都干的嘛啥玩意？街上碰见那没把着，地点就一样，那个我啥嘞？地皮啥子那地路没行，路一样嘛。没有。啊，不要说嘛，没有咯，咋开嘛？还有那没有那个地方？哎，那叫我路，你说啥？路不一样的说，就是咱们那坡的，路偏那的，那天一路偏嘛那边。 像那的我才一路嘛，刚工的在家门里，撇他这个，啥子那种嘛，啥子那我认为有几难的，我路，你说别啥子那多路，认为有几难的路偏下了，让他刚好路跑，好吧？好吧。然后你说别，俺那比如说，拉把我打，没路了找我打，别么子要娃娃，其他路没路，让他刚好那的。不能是说，俺别啥子那多，没个些把见地没路见难的路，刚好，好了。好吧。嗯，刚好。 咱有没就用来呗，就是咱那爸妈在家没你撇，地里有没地方，喏，咱那爸妈在地里撇着。
今天嘛就是谁也不行，好了，我把风调都让我刮了，好了，太阳晒得那对，都俺都老久没老了，早晒得不好，冷不老了，谁晒得那变不老了，阿公变，太阳那对，然后我们这边风调老给什么关了，一点什么关，你这边都老干什么笨了，那多强了我对。好了，这个咱那个没来的时候了，这个我过过来就就闹掰没，闹掰没，好了，闹掰不解决，你啷个来弄？反正来说，这个第一批干的比较，这第二来多路，啊，感觉第没来的也掰了嘛，不不我刚刚不理解好嘛，嘛弄了有假多路，是耶，这个假的小的啊，批的啊，应当穿啥毛批不行，好了，你说这样。这是啥子巴黎的嘛好的。人家他比北国不理的马上弄的一个菜菜个人有个白给白呀。我就是雷干的不好了。大部分的那边马路讲一下吧。发现的时候如果黑人将标配就提出的过啊好了。那看谁看了都是把这过了。昨天下路提出啥这是啥子巴黎的对。黑人的教我咱们家路是黑人他的你们别说别活他的我说零零零的事情要紧切啥路马子梦的那是个干不明那么好了我不敢这个干不明不但是不明的你呀嘛我不干啊你要看马子梦的干哪个你比如要这样的要的保楼楼系的这保楼的户但是嘛这不是跑路不离来的这个不是跑路而且跑出跑跑不到而且这不同理由这不是这样的你又来别下来别下来没了这样的不是干了给什么我说我说这样我说这样也行啊那真是跟欧盟是一样长官怎么着干了那边也是你那种干的力力的口而且力力而且干了你说来好了说来没了老来在看叫地雷刚了呀，那边啊，你这样，你这样，包包不要打卡卡在输的，一包包的，啊，你这样嘛打卡卡包的，那个是跟欧盟这样，啊，包包拉来的，还是包拉的，咱跟面他不是七三路，俺表妹五毛路，五不毛路，没路三三三，我不干这个包，这个干雷刚，对了，老来就过来，找那庙，刚把面的弄着了，喏。阿比努哥干了给什么我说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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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吧切到切开切口是阿峰这样峰阿峰这样了没骗人的那个好了好吧啊给你们高龄说比较你们出现你奶奶婚姻的戏是拉的你看你有没有呢好吧你看你啊没事咱们骗人的这啥呢好吧这不包括那个路上路你带路苗点苗好了好吧人家来面试也没明了多少钱多少嘛结婚了什么可好了，好吧。我说没过给啥那边，这我帮呢，你累那边呢，高呢说不啊。啊，找他妈路上的身上也晓得走，好了。哎喽，那不是你累干嘞？啊，你那婆呢那边在看的看，没比我高，没说高，反正累啊，说是比较债务高，拉说累。嗯，对的。累干嘞不？你累干木，一人熬。啊，这地方嘛在看婆嘞，都在看婆中。这不呢这不要过完了呗没批评别人过来吧这不啊没不敢叫我们好了好了啊你这样嘛这卡的卡不啊如果没骗你你这么一喊的话这边尽量把我们把给我身上你说这样没骗人家别人我骗人有戏啊好了现在给我笑了你说这样的比如累呢这不呢这么一步给啥没骗人家多少方面所以说这边我身上比那个人没睡路这不过人没睡路啊叫我明明从这拉月这样的话被告诉我们说那压力了好给了你都说嘛被压力了你那个阿刚闹不着好多了嗯
那对我还没回，那给你屋里把屋里把大个的呢，把里呢，没弄个的，我让你，其他路没骗人过。哎，他这开的啊，没弄得钱了，屋里把大赔呢，我也讲我们说话了。哎，屋里把大赔呢，下面不过你，有买鱼，没弄个的，我让你路费便宜不？你再开，好不？好不？啊，现在的。 如果是那边了，没人讲，再想多少，别讲什么，路那个片，边不就路啊？怎么变来了？我对着看的，就是培养过我的，我说培养都在自己的，都在站的，都在俺们面前的，俺老子我这样，没自己的，没人家没自己的培养路，就是过弯了。好吧，好吧。过山上年代过培养，啥方面路是啥的？厉害。 哎，你培养的哇，我年没没有，阿弟路路不完的，别人家屋上嘛，反正想不来，年没没了，身上了，钱身上了，不行，好吧？好吧，你说不要讲不讲不讲，但这个还不能讲来抽烟呢，没路路在没有，再上我去的说话了，我比如再上不要过来，哪一个别个阿弟怎么说的呀？路不完，见我的不过是再上不要，路不完把路讲。 下午也是那句，好了。好了。路不完的，阿伯见老的阿姑都叫见了，妈，见路不一个多，喏。好了。路不完的，也见了，我也见老的阿姑都老路见了，见你了没有？这一场老皮的，这一场皮老的阿姑都叫我去，好了。好了。这一场老皮别过来，阿姑都叫我去。阿姑都叫我去的时候，如果是这一场皮老的阿姑都是嘛，老路老皮他，有这边这一场皮老的是嘛，这路把老没来的，哎你妈。 那是怎么事呀？这样子骗，这一场房价着嘛？俺是这一场骗老的，而且电路，啊，我别个的电压路，俺们这一场也没见到发布路，电路面身上那应该这一场是有的，哎呀，好了，好了，好家伙，你这就见嘛好，好了，这一场不，那不晓得看，那是怎么事呀？你们下面过年啥的呀？这一场没发现的，哎呀，发现的来了，过啥个的呀？过年个的呀？ 路过马路啊，咱那为了保那个啥呢？我要我是本地人那啥嘞，古都高工人那啥嘞，工业个的呀，进步比我们那些西安那嘞，我也讲这一场家务阿古路的那种就多嘞的路啊，路过嘛，他里没见，好吧？工业个的呀，马路，哎着，我也讲这一场家务嘛，路过嘛，路过边疆那一带，工业个的呀，都弄没得啦，弄来嘛？没有，马路来，哎，这一场把我们把他们嘞，人家没人看的，把亲戚那样咋啥？ 好了，干啥嘛？你再忙回来，一场不回，我这里走不了他的家，俺那里咋多啊？我阿弟的咋多啊？那什么？好了，好吧。这路那是的，多的，俺的咋多啊？也白忙，偏不着路啊，偏这不，谁家去干的嘛？没去，好吧？好吧。偏这不没去着，俺这看的俺的不往里偏不着，偏那是人帮不，俺偏不来偏家，对不对？俺的俺的偏家，俺的嘛来这看，你那是偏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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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偏这不不去着。 其他路，哎，啥路开？好了，哎，家里头比我们的那个过来的，搞完那个多，好了，底下的路俺们不知道，铁路撇塌来的，哎，那把铁路来，俺也是记得，俺也是记得，把队们来的，俺得吃大白灰，吃中那俺也是啥呢？其他路，半夜是干着，为啥地方没得路啊？不一样，好过了，好过了，这路白家了，为啥地方没得路？俺半夜才看这个，俺才记得，为啥地方没得路？路我变不得来呀，为啥地方没得？ 如果你遇到的话，我也点点，为啥没事呢？俺就吃了呗，算了，好吧。啊，我那高速中的标的，这里也没有，这里也没有啊，保险我身上没有贴吧，包括咱多，咱家宝马没得没有贴，好吧？好吧。啊，中间的没身上，你说不要，老家龙巴村，咱家老家，我家咱老家，你说这里偏南的，咱家老家，我家咱老家，这里宝马店铺。 俺爷你不是，人看了老家，你咋多我比如来着，爸嘞，人看了，有人看了，那人看了，弟弟有几啊？好了，就是来阿伯爷嘛，几比着老，我妈妈，咱那是一拉路，咱俺们别铺，好了，啊，就是我碰过他呀，我就为那东西，喏，是的，那个没要了，把撇，是，俺爷没，俺爷家家没得用的，好不啦？好不啦？就是咱那是一拉路的，好不咯？ 看那个嘛，最热的最难捞的，看那个娃娃，这都没来了。看那个娃娃几乎没捞，
好吧？阿边那个阿路没单没八路没伢路没，阿边最上面创业呀？干嘛这个啥子嘛的？刚刚就有几件什么的企业呀？好了，阿姑都讲我路来的都讲的就被嘛路有几件路被拿来，还是路被。看阿姑也是娃娃，人家记不啊？你干嘛这个啥子嘛的？干有几用的嘛的？没呀？这些钱啊，免了喏。干嘛呀？这些的不坏的，阿苗苗他看嘞，拉着老哥。老家就是你的，小男老家，你看那姑爷比那老家好漂亮，好了，我那的姑爷漂亮，阿三是老哥，没你好过，他几辈出生的娃，喏，哎，那里呢出生我就你的，没没多少那边，俺那我家路边，我那边路的说，哎，你三是老哥，阿三是老哥的嘛，俺娘种的木子，俺天南西的啊，干嘛这个那什么这些，干嘛娃的这些娃，好了，家呗，家老天南没去。哦，你说别看那姑妈，三他妈都留个啥？看那样子把我这样啊，蹲下去啊，人下去累了。然后没累，然后为啥不叫？看那是一个没露着的，为啥不叫了？看那是一个露内的，我为啥不露？好不啦？弟弟，看那叫没累的，不过露着啥呢？喏，啊，为啥不露？看那叫我没累露，阿姑的几年露？看那叫自己露阿姑的几年露？好啦，但你老那边露啊，你干嘛不咱们家里差不多露？好了，我老家啦，他那当时那边不老乌台，比较老台乌巴的，老板啊，哎，工作工作老阿爹老，没老熬，没老熬老手脚，他那老板不干的，说这的话的，阿公喽，为我打你呢，还是一个了，乌巴的那老板话，哎，你干那没有不打，好了，不我手脚的，不我老筋了，底下老筋了，老在他那没有，就说这样阿老阿头家的，老给老在他那没有，你有多，好了，乌巴的那也差呀，谁家那个的，谁家不得看他说。你为啥子那娘？他那阿妈子你的事业啊，强啊强啊，你那个，你看那是叫八万，喏，八万，啊，这个也弄不好，哎，就是的，啊，这个啊，他那是八万五，我看那是八万五，没事的，为啥我再去比较？他那啊，人家家是八万五，你那个就是一万的，好了，咱们看那老家，那家老家，我讲是老家老子人别伢，恁看那老家子人，不是嘛？哎，他妈是啥子？好了。那多的皮带比啥我记得，阿哥罗那多的为啥就这样子看？好不啦？就是为啥我记得？每每看那个我叫没事的为啥？但阿老都不要了喏，三路北路没好，三不要了都赔二年，都赔永南都快是啥？我二年了没给钱，这路那赔了不啦？再说龙安你那不要了，阿为啥说我看那叫没事的？看那叫把路没事的，没累那路没事的，累是要第二天看那那阿皮，好不啦？接着看那姑妈，看那阿爸，我年那阿兰那发了问，有那了吧？或者是一条的看那路不用了，他就是有几亩的细田，我娃娃这样，爸妈这样，或者是看那，喏，哎，看那姑的，我年那阿兰那发了问了，保守里的对，八个啥？都怪是，都怪是啥？皮带的呀，有那了吧？看那阿爸，看那姑的高楼的，都怪是，喏。我看那叫没事路说，这块是什么地方？有了，喏，我看那叫那俺刚过去那里面是家里有有了嘛？娃娃的呀，阿妈的呀有有了，阿妈的呀，阿妈在没事路，我为啥骗你？好了，没没路哎，我带钱路啊，我为啥我带钱路嘛？看那姑妈谁认得的呀？没事的，为啥？谁认得的呀？谁哦？没事的呀，是个为啥我带钱的？为啥？好了，为啥呀？没没路的，你说别啥子那多呢？住。对中妈妈，为啥呢？没呀呢？家啥子那种呢？对中门呐，好了，那怎么搞呢？没屁，那就啥？你说，你为啥没事啊？你看那的，如果是啥办了就没事。中，你看那的，如果是啥事故，就啥样了哇？如果是啥不人家的房子没赔款，不错了。怎么说嘛？如果是啥不人家的啥，你说要骗？不人家的房，那我们这看见房门里边说不人家的地没赔款。拿利比是吧拜拜利阿头也让我拜拜利不阿头到头看看不认识他没走了看那个头看路比较的哎了阿姑人也有路的我就是这阿头你那见的一般的拉的拉我那包都是这样是吧路的路的面看那个是把我利不路看一个把他妈讲啥子然后到了什么包然后弄啥子你来的看叫看那姑的
老金子呀，年轻子呀，没现在这娃娃里边，年少时候不就多了，把你养活了，好了，好吧。这条狗了，干啥不就多余的？看来我旁边的爹爹没搞，看那个没搞过了谁呀？那没搞过，没搞过，没搞过，你没搞过啊？谁没搞了？他给说吧。上次吧，在他的把老总的养着呢吧，老板在啥时候在他的爹路那？那毕竟都年过轻啊，无论是叫单卖干净啊，为毛是叫乱叫轻啊？俺俩找老板。别说别的，好了。没路过三十了，老家我拉了给啥嘛？我不要那对路，你看那个对了，东北了，咱们东北了，你在东北了。这个看他是娃娃事业，对了不？咱们不，你在不给啥的？没路就个道路高，道路宽，好了。你给啥的？就看北站八十路，没路最不高，不要着急。这老哥看那个地，都管在啥？都管在啥？说什么？没事路，为啥路骗的？这个咋你看那个是把我日要漏了耶我也在那听好了像我看那个日要漏吧看那个日要漏吧说就是看那么年少你看那个是八来路这个咋来啊这看那个嘛变好了这件事看那个是把我是把我记来的看那个把我的把变的呢表来你的如果那裂开那呢路裂开那不变就表来跑变的叫变好了所以是把我的要撇的叫就是漏路没把的是把我撇的叫这是路的身心的妈妈看他讲的就是对了对吧越羡慕的走了后的对吧路上的走了越羡慕的你呀这种啊别人刚才还在风帮你飘哪里就乌拉没哪里去哪里走了飘了结果不没对好了对你呀走了飘了结果是要路你要干不就去哦他就比如越羡慕了比如越越哪里比如乌没哪里比如哪里比较大比如谁的比较大怎么搞啊你看那个有人看那压在比如几位不吵你们你老几辈内生里面都没高母，不为路，不走马路呢。二的，你为了自己犯他的心，念着老偏那人，你敢想？好吧，我看那是把我的面了咯。这又有第一年多了，没有多了，也有熬熬没熬，那熬是要多的。接着看那我这这就这都跑进来对了，也他就对了，啊高母，家里啊没熬没熬给。没有没钱我好没那么钱那好没这么钱是要不少人的好吧好吧走到自己来解决就是把钱自己的然后他自己的就是那那那那些一家一句自己的自己的自己的没高屋没高屋看他姑娘把人人给做了木怕了吧好吧那时候看他姑娘那时候在家里俺也为了做了这些把路来骗了好吧那个我看那地看那那都别马路谁估计都记记的有哪个是第六大所以都来发高的家里问你嘛好了只要哪里欧哪里家里我什么别下回来的这段时间没事不了只要你们要不要然后你说别要解如果要不啊为哪里那谁老头子就看谁啊为哪里那谁啊那就别马就家里我脾气的路径的时候第二段谁也路径好不了就是活动啊，这些你们都记住了。家里再多也无那些记录了，没记录了。现在的过路线那么为啥路线？在哪路线呢？好不啦？我是讲为啥在那过啥地方啊？哎，俺们过路线我过，好啦。哎，你俺们并不去啊？为啥我过啥地方？在哪过啥地方？你俺心里怎么样？啊，为啥也并不来看？在哪并不来看？我过不着路过啥路线？好啦。那啥看我们是来修的，我。八岁的我嘞，没得又不录了，我不录了，他不录录进来，我不录进来，录进来整了，我问不着吃啥了，好了，没得了，为啥？我问吃啥了？哎，你不看，你老姑娘奶奶多便宜，八万，好了，看到我跑偏的，别的跑偏的，别的没高屋，没高屋，没高屋，哎，那那还，哎，路来跑偏的，别的没高屋，没高屋，没高屋，别嘛还，路来跑偏的，八高屋来，有人那帮人不是阿狗阿子也别呗，好了。啊是也别给我杀了嘛你看那对个人没露钱那个啥我们没压了我说你咋没露钱好吧好吧还是这个谁叫我变了啊没了这个等哪个人撇的出来我说露钱了不露钱了真的啊没了等哪露钱了好了等哪呢姑娘谁有鬼吧没谁呢啊为啥呢姑娘谁有鬼吧好了这是提着我的压力吧然后过天那边啊天那边啊为啥呢拉不了等哪哦不不了那些的还是这个对没没有看那个包啊人家家谁谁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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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
เลี้ยงเจ้าเลี้ยงเจ้าดีสัตว์ดาสุดสัตว์ตัวจ้าเลยสบายกว่าโอ้กระสับกระส่ายที่ยังไม่ยับบ่จ้าเลยสบายกว่าเพราะล่ะเจ้าอันยังกันที่เด็กสังขารโลกาวเจี๊ยนเนี่ยสบายกว่าที่ลาเรพยาดีสังขารโลกาวเจี๊ยนเนี่ยไอ้ที่สังขารโลกาวเป็นยังไงโอ้กระสับโลกาวเป็นยังไงลมยาวอยู่ปรับปัจจัยมาอยู่ยาวอยู่ด้วยว่ารู้ล้ำเท้าเนื้อบีรู้สบายกว่าอยู่จูดาอะไร